早年生活在遍布骑楼的闽南小城石马镇，骑楼里有的房间在一人多高的墙上伸出一片几尺宽与地面平行的三面靠墙隔板，只是储藏着东西。这重隔板大多很低，人站不直，闽南人称半楼，也是阁楼的一种。记得我们家的主房就有一个半楼阁楼，只是放住一些杂物，要靠一张梯子才能爬上去。那时我还小，从来没有上去看过。直到90年代初期，我移民美国之前，在我所生活的漳州企业，有机排一层的老平房是职工住房。我的一名工友一家三口就住在一间12平方米的房间，只够铺夫妻俩的床，女儿只好睡在连腰都伸不直的半楼阁楼。漳州夏天很热，不知她的女儿是怎样入眠的。但是阁楼在大众的眼中还是多彩多姿的，最有印象的阁楼是出现在《金瓶梅》中的书和影视中，潘金莲就是在阁楼上往下看，结果有了众所周知的她和西门庆的千古奇葩的故事。近年来由于新冠疫情的封控，阁楼的故事更亮眼了。一些房间的顶棚上是一个个小而精致的小阁楼，里面有一张床、书桌和一张椅子。因为阁楼低，所以最适合小孩子住。有一个十岁小女孩这三年来都是在阁楼生活，虽然站不直，但可以躺平在线上上课，伸手就可以打开小阁楼的天窗透气。她自己检测新冠阳性，就在小阁楼里隔离，病毒很快就飞出天窗消失了。最近还听到的一首非常感人的歌这样唱：待到我俩白了头，左手牵右手，那时我们无忧无虑，自在又自由。我们背些诗中的岁月，把苦乐藏心头，与你相依在花香四溢的阁楼。那花香四溢的阁楼在哪里呢？也许还有很多小楼也被称为阁楼。最近几年很多人被疫情封控，只能一天到晚待在阁楼里，阁楼里可以养花，四季都可以闻到花香，没有办法到外面去走走，就和老伴一起蜗居在这花香四溢的阁楼，看晚霞，看炊烟，这样一天过一天，过小康之家的日子，能知足常乐，应该是后疫情时代的一个精彩的画面。回味往事，也有一段阁楼的故事让我记忆犹新。1969年，我们一家到南靖土楼山区下乡，因为我家住房不够，生产队领导动员了一户社员，腾出一间空阁楼让我居住。这个阁楼是一间私塾的顶楼，有一个十几平方米的厅和一个不到十平方米小房间，小厅堆放旧物，小房间里只能放一张单人床和一张小桌子。我住下之后，无意中在小厅的旧物中发现一本破旧的书写本，是用非常漂亮的行书写的小楷，据说这个阁楼原来住一个秀才，很可能他写的。最有印象的是其中的一首诗，可惜前面的几句已经认不出字来了，只记住后面的几句：游子未归秋又老，月寒海角北思乡，楼头夜望意茫茫，鹭江岁月白如霜。鹭江就是厦门，这首诗歌很可能是他在厦门写的。人在他乡，心在故乡，游子站在他乡的阁楼的楼头，心却想住故乡的一切。现在回想这首诗歌，我还是非常欣赏这位秀才对故乡满满的爱。而我们这些在海外漂泊的游子，故乡在我们的眼里还有极多的念想。有人说心安之处就是故乡，但是如果故乡不安的话，你在他乡的这个故乡能够心安吗？